要回去啊？嗯。这么突然？真打算不打一声招呼就走？打算什么时候回来？再说吧。我打算大年夜才回去。哎。 你说二狗，我是带回家，还是放我朋友那儿寄啊？随便你。这怎么能随便呢？你好歹也是二狗的姐姐，你帮我拿个主意呗。谢谢你，我要打车了。哎，打什么车呀、啊？我不是有空吗？走，我送你。 听说你过年还要看江雨辰的稿子啊？嗯。这个江雨辰也太不是个人了吧！你是不是在生？喂，老爸，我在回来路上了。之前给你们寄的糕点，我又多买了两盒，开心吧？ 我跟你说，我一下就多吃了四个，你妈还骂我呢。那他吃了吗？他，他不肯吃，他说他要减肥。谁说的？转天我一看盒里少了四个。你想一想，你爸是干什么的？优秀的人民警察啊！他这点小毛贼的伎俩，他能瞒得过谁呀、啊？<laughs> 你现在真是越来越嚣张了啊！我问你，如果我现在回来请安，妥不妥？ 不妥呀，你怎么也提前来一个电话呀、啊？我和你妈以为你三十才放假呢。这个我和你妈出来玩来了。没事儿，那你们玩你们的吧，我自己能回家。我就是想让出嫁娘娘能有个心理准备，如果要戳我的话，鸡毛掸子能不能洗洗？哎，哎，你妈，那、呃、你你妈呀是真的是很辛苦啊，你千万不要啊，你妈很善良，我还很温柔呢。 跟他瞎掰是什么？这个家你爱回不回啊？滚！回来家再说，回来家再说。瞎叨叨什么呀？你在这儿，走了。他回。说完了。嗯。嗯 谢谢，我先走了。呃，今天早上的事儿是我不对，我不该进你的书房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。你还有什么想对我说的吗？啊？什么别的话？周川老师，在我临走之前，我再问你最后一遍，你真的没有什么想对我说的吗？ 以后不许在别的人面前喝酒，只能在我到家了和我说一声。什么时候才是好时机啊？ 你说姐姐到家了吗？啊，应该到了吧？到了怎么不给我发消息呢？不会是真的生气了吧？那我该怎么办呀、啊？道歉？开什么玩笑？我赵川怎么可能道歉？ 你太不了解你哥哥我了啊！你哥哥我的词典里就没有“道歉”这两个字。怎么还不回我消息啊？不会出什么事儿了吧？ 到家了吗？你以为敲个键盘，装模作样的发来一句问候就没事儿？没门儿！马上过年了，你打算什么时候回家？我都到家啦，哈哈哈哈！狐狸君的消息就秒回。 还对人余情未了是不是？人家都有对象了、啊。